龙斩获赛季首球，本轮中超九输战阵的真龙开场四分钟就率先破门，为恒大取得梦幻开局。这个进球对恒大和真龙本人都意义不小，这是他时隔762天之后再度在中超赛场破门。在真龙巅峰时期的2015赛季，他当时是恒大的绝对主力。那个赛季真龙在中超比赛中出场27次打进7球。该年的亚冠决赛中，真龙为埃尔克森送出一次助攻，后者破门帮助恒大1-0击败迪拜埃赫利，第二次赢得了亚冠冠军。同时在世预赛的比赛中，真龙那一年为国足出场了3场比赛，全都是首发出场。但接下来的这近3年的时间，真龙的职业生涯出现大滑坡，在恒大他沦为了绝对替补，也再也没有得到过国足的征召，甚至不少恒大球迷都将他视作是衰神。因为只要他首发出场的比赛，恒大往往会出现一些意外情况。这场比赛塔利斯卡累计4张黄牌停赛，同时高拉特也因伤缺阵，卡纳瓦罗将信任票投给了真龙，这仅仅是后这本赛季第7次在中超比赛中出场。开场不到4分钟，恒大战术角球巧妙配合，保利尼奥头球摆渡到后点，跟进的真龙逾越头球接力破门，打破场上僵局。从慢镜头来看，真龙刚好不越位，他抢点时间整个身体都飞了出去，进球非常漂亮，开场4分钟就取得领先。真龙的进球也给恒大全队吃下了一颗定心丸，这个进球对真龙本人也很重要，又助于他找回信心。这是真龙时隔762天之后再次为恒大在中超3场破门，他的上一个联赛进球还是在2016年的9月18日，建修